赛艇俱乐部齐心协力拯救历史悠久的船坞爱茅斯港，一座承载200年救援历史的船坞濒临倒塌。当地赛艇俱乐部发起拯救行动，邀你共同守护这段海岸记忆。爱茅斯社区赛艇俱乐部正全力拯救滨海大道上的老科布尔坞，这座19世纪渔民救援小艇的基地，如今屋顶漏雨，木梁腐朽。俱乐部计划筹集9.5万英镑修复这座形似倒置船体的独特建筑。当地传统工匠已通过苏格兰历史建筑信托基金的培训项目加入修缮。我们特意雇佣本地工匠，他们最懂如何善待这座老房子。俱乐部秘书费伊瓦德尔说，这座直接通向海湾的建筑曾是该镇海上救援的核心，直到1876年皇家救生艇协会在港口另建新站。受训工匠们每周2天专注修复项目大门。项目负责人凯文·麦克罗尔赞叹，让学徒参与历史建筑修缮，既拯救记忆传承，更延续社区灵魂。目前俱乐部正积极联络当地企业筹款。费伊强调，这不仅是我们赛艇爱好者的基地，更是留给子孙后代的活历史。即便我们老到划不动船，它仍会矗立在海浪声里。